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你觉得我们台湾女生对于这个另一半的要求啊，条件是些有些什么呢？你可能会想说就钱多事少啊，不，那是工作，对不起。钱多事少离家近，那我们讲的可能是高富帅，对不对啊？高富帅。那你会觉得如果今天换成一个西方女子来说的话，他们会列些什么东西？他们会列出高富帅吗？我们来看一下吧。好，所以他这里讲了 What is your ideal partner？ 好，你的 ideal partner 是什么？我们往下看。 ideal 就理想中的这样。前面几个我觉得我们就先零星看几个。 I try not to think in these terms because the ideal doesn't exist and I would just be disappointed with everyone。 好，所以他试着不去想这些东西，理想化是不切实际的。然后他同意，I have qualities I like and would prefer in a partner, but don't have a list of ideals. 所以他有一些，他 prefer 他的 partner 有的一些 qualities, 但他却没有一个清单。I also do not tell men what my ideal partner is either. 所以他也不会跟男生说他的理想 partner 是什么样的状态。为什么？因为 the person may try to be that, then three months in,You find out it was all a fabrication. 这个我觉得蛮有道理的，你知道吗？因为在我的生活圈中，我会看得到这样的状态：一个男生为了得到一个女生，他就假装是这个女生想要的样子，然后跟她发生过关系，或者反正得到她交往了一阵子，然后腻了以后就甩掉这样子。OK， 那这就是骗炮，我觉得哈，感情骗炮很糟糕，要不得。所以他说他不会告诉男生他的 ideal partner 是什么，因为这个男生可能就会试着当那个样子。The person may try to be that. 然后三个月后 ，then 3 months in， 这个 3 months in 就是三个月后。我们不会讲 after 3 months， 这个 in 也可以表达是三个月后的概念。OK， 像例如说 ，I'll see you in 3 weeks， 就是三周见，三周后见，而不是三周内见。所以 in 这个字在这里的使用也是对的。然后你就发现这一切都是编织出来的谎言。Fabrication 就是编织的意思，编造、捏造的意思。Fabrication。所以 ，Yeah， that's a good point。OK， 这个人说的很简单 ：One who doesn't cheat or is physically abusive， 这不是啊，这是 is 才对。所以不会偷人，然后也不会 physically abusive， 就是不会在肢体上虐待我。那你说哈，你的要求这么低哦？哎，要求低，他这边就用了一个很英式、很英文的说法 ，It's a low bar。所以我们讲说 ，You set the bar high or you set the bar low， 这很常听得到。你把你的标准设得高，标准设得低 ，bar 这个字就拿来表达那个标准的概念。OK， 标准的概念。还有一个词我们在口语中会常听到，就是我们讲说一件事情的门槛很高，门槛很低，有没有？那个词叫做 threshold， 它的确就门槛的意思。那在这里啊，我们不叫做我们中文讲门槛好像也不是错哦。你对男生的门槛这么低哦，可是这里的意思比较接近标准，对不对？所以我们讲说 set the bar high， set the bar low， 我们讲的其实是比较接近 standard， 而不是 threshold。OK， 个人觉得它有点不太一样了啊、哦，所以这里介绍一下。好，所以。他这里自己也说了 ，a low bar I understand, but surprisingly hard to find。所以的确，这个标准是低的，但很令人惊讶的是，这样的男人还真难找到呢。OK， 好，所以这个酷。然后我们接下来看的大概就是后面就前面几个人都说啊，我不去特别列什么什么的哦，那是前面的。后面一些女生的回应，哇，那可就是仿佛打开了潘多拉的盒子，一大堆形容词都出来了，真的。所以这些形容词我们就可以考虑一下，要是你是个男生的话，你有没有这些条件，也不要试着去改自己啦、啊、希望你有啦。 OK， 所以这个回应我们来看 Attractive of course 有魅力， Emotional intelligence、有 EQ、有那个情商， Goofy funny， Goofy 就是会搞笑的，简单的说 OK， 那比较不顾形象的，很 Goofy 的， Empathetic 就是能够去对别人感同身受，Empathetic， 我们看一个词叫做 sympathy。sympathy 是同情，它比较有从上往下的感觉，而 empathy 则是，你能够去试着，用那个设身处地的方式去体会别人的感受。所以
你对游民可能是同情，可是你如果对游民有 empathy， 那真的比较，我觉得比较厉害一点。你能够去想象一下睡在街上的状态是什么，那个冷的地板，然后可能还要找东西来盖，然后可能还会时不时永远听到旁边有人的脚步声走过去，你还会怕人家来踢你脚或这些的。这是我读过的一些有关游民的一些文字，他们真的有这样的恐惧，然后随时随地会被吵醒，永远不能够好好的睡八小时的觉这些的。所以要是你能够去试着设身处地去想这些感受的话，那这叫做 empathy。 Sympathy 就只是觉得哦，他们好可怜哦， That's sympathy。 所以 sympathy 是同情， empathy 是那一种好设身处地的感受。好，所以 empathetic 就是能够去感受别人的痛苦，感受别人的快乐， empathetic。 Good work-life balance， 很好的工作跟生活的平衡。 Can form own views， 能够自己去组织自己的看法。好，所以就不是食人牙慧啊，看到一个什么什么啊，这就是我的立场啊，那不是。 You can form your own views and not take internet stuff too seriously， 不会把网络上的东西看着太严肃。最后一个，要喜欢猫 ，like cats。下一个人的回应很有趣，你把猫换成了天竺鼠，然后就完美了。So swap cats for guinea pigs and you're there， 啊，蛮搞笑的。下一个人说 same， 我也是啊，蛮可爱的这几个回应。All right， 好，然后下面这个家伙，这个其实就有点在，我不知道这叫不叫 humble brag， 还是就是 brag。他这其实这里面蛮多女生在吹嘘自己的老公这些的，就老公都满足这些条件，我老公最棒棒。然后说 ，My husband is my ideal partner. We have the same views on marriage, parenting, sex, finances, politics, TV shows, comedy, socializing, food, and quality time. 所以你看，这里强调一个写作上的概念，就是在这种做条列、做排比的时候，真的对跟错是非常明显的。你都学过嘛 ？A B A and B A 逗点 B 逗点 and C A 逗点 B 逗点 C 逗点 and D。那最后那个逗点我们讲过，我们就不再讲了，那个叫做牛津逗点。所以在最后的一个前面一定要加 and， 那就对了。那很多同学就不把这当一回事，写作的时候就不理这些事情，那真的是不行的。所以他说了，我们在后面这些事情上有同样的观点。 We have the same views on 第一个婚姻， parenting 就怎么教养小孩，性方面， finances 这个处理财务上，政治上，电视节目，喜剧，社交上，食物 ，and 你看最后一个前面又来，终于出现一个 and 了，那你就知道最后一样要出现了，就是对于什么叫做一个 quality time， 所以高品质的时间，他们有同样的定义，所以或许是两个人一起牵手看个电影，看个棒球赛，或者两个人去野餐一下，这样对他们来说是 quality time， 他们有同样的 view， 那就很棒了。So I got really lucky. He's smart, funny, and easygoing. 所以称赞她老公。那下面呢就是 congratulations, yeah, very bad.这个 whoopty fucking do 啊，这也是一个很常看到的，对一件事情说哦好棒棒哦这样子 whoopty fucking do 啊 whoopty do 啊 OK 好，这看一下就好了，没问题。好，看到这里其实也蛮多的哈，我觉得这边就讲一大堆，后面下面还是有啦，就很多很多人就讲一说哈，讲很多的这个哈，你看这个也是，就 honest, kind, hardworking, passion for hobbies and interests, doesn't take things too seriously, good sense of humor.Won't let what others think define him or us. Loyal, physically and verbally affectionate, and of course, someone I am physically attracted to. 列了很多，真的。OK， 诚实啦 ，kind 啦 ，kind 那怎么翻译啊？仁慈吗？努力工作啦，对于热情跟兴趣跟他的 hobby 有热情啦，对于兴趣跟嗜好有热情哈。Passion for hobbies and interests， 然后不会太严肃 ，doesn't take things too seriously。幽默感、good sense of humor， 不会让其他人的想法来去定义他自己或定义我们，简单说也是不管别人怎么想。 He won't let others what others think define him or define us、忠诚 loyal、physically 跟 verbally affectionate， affectionate 这个字倒是可以再多看一下， affection 跟 affectionate， 就对一个东西有着热情，有着热爱。所以要是你的老公看到你就会想抱你，想亲你一下、想摸摸你的头，想拍一下你的屁股，这就是 affection， 好，就是对你有一种喜欢。所以这个词就我们不像 like love 这样词这么腐烂， affectionate 就是对一个事情有这么的
我还真的是有点词穷哎，就是对一个事情有的喜爱这样子 ，affectionate。OK， 好，所以他必须在身体上跟嘴巴上都必须 affectionate， 所以必须常说我爱你啊这些的。哦，老婆你今天好漂亮 ，That's being affectionate verbally。OK， 好，所以而且啊、肉体上要吸引度这样。我们看到这里大概其实可以了哈，所以你看到了高富帅，他们都不会列出来，你看都不会列出来，因为他们可能会觉得直接讲那些就太肤浅了。可是你说他们会不会这样想？我觉得还是会啦，谁不喜欢高富帅啊？拜托。可是要听起来比较高大上，所以就讲这一大堆，好像就这些东西是人可以后天培养出来的啊，的确后天培养了出来的，所以列这些呢就比较不会被攻击。如果他们说高大上，哦 ，he has to be tall， 下面人就大概就开始骂了 ；he has to be rich， 下面大家就开始骂了，这样子。好了 ，anyway， 或许是我自己太 cynical 了一点点，可是我会觉得这些女生讲的这些啊，程度上蛮假白的。好 ，anyway， 讲完我的论点了，然后赶快把影片收起来，可以，我们就停在这里吧。好，不继续讨论，下定论了。Anyway， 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